拆给你听，只拆懂一个商业概念。我是山姆，今天我们拆非决策权利。社区管委会的会议室里，白板上贴着这个月的议程：电梯保养、车道整修、清洁费调整、中庭绿化，一共4项。电梯异音跟安全复检那一项又没有出现在上面，这已经是第3次开会，这件事都没有被排进去，不是讨论完否决掉，是根本没被拿出来让大家举手。把议题搬去比较有利的场合，能让一件事打赢，这是政策场域选择教我们的事。可是，如果有一种本事是让这件事连上场的机会都没有，胜负根本不用比呢？周伯手上那支笔，每次排议程，把要讨论的项目挑出来，剩下不想讨论的直接划掉。划过去以后，谁有资格被表决，谁连讨论的机会都轮不到。你我身边天天都在上演这一套非决策权利。跟政策场域选择离得很近，一个是选好战场把它打赢，一个是让这件事连战场都上不了。电梯的异音先摆着，这个月先讨论车道整修。周伯把那叠会议资料啪一声放回桌上，旁边的朱建明想再问一句，周伯已经翻到下一页。周伯做这届主委第6年了，再过2个月就是下一届改选，他心里算得很清楚，电梯要做安全复检跟加装感应器，1年要多花2万4，平均下来一户1个月要多缴60几块。这个提案一上议程，一定有住户跳脚，他不想在改选前扛这个骂名，他没有否决这件事，他只是一次又一次让他排不进议程。那天晚上，陈桂珠抱着小孩下楼，电梯卡在3楼跟4楼中间，动也不动，足足10几分钟。孩子在里面哭到声音都哑了，警铃按下去，过了好一会才有人接。他出来以后，第一件事就是翻手机里的管委会群组，想找上次那份电梯复检提案的讨论记录，他翻不到，因为根本没有讨论过。他把这件事丢进群组，底下附和的住户，一个晚上就有20几则。庄正瑞把最近8个月的会议记录调出来，一页一页对，发现住户书面提出这件事，前后5次、8次会议的议程表上1次都没出现过，不是列进去被投票否决，是连本次议程那张表都没印上去。他找出社区规约里一条很少人用的条款，住户1/5以上联署就可以自己召开临时会，不用透过主委排程。朱建明跟他2个人一个晚上敲了40几户的门，凑到门槛，临时会就这样开成了。开会那天，周伯坐在台下，第一次没有拿到那支排议程的笔。这件事成立的时候长这个样子，只要排议程的笔握在一个人手上，社区规约又没定联署门槛，这件事不被排进去，就永远不会有输赢可言，不会被否决，也不会被通过，就停在半空中，动也不动。可是少了一块，这件事就不成立了。一旦有人绕过那支笔，自己凑到人数，另开一场会，非决策权利就跟着失效，手上那支笔再也不是唯一能决定这件事出不出现的笔。如果你在公司里负责排会议议程，有个提案你不想让董事会讨论，比如某笔你还没批准的预算，别学周伯一直往后挪。员工只要发现这件事从来没被排进去讨论过，信任会先垮掉，比提案本身被否决还伤，而且垮得更难补回来。如果你是家长或照顾者，孩子班上或社区活动有个跟大家权益相关的议题，一直没被排进会议议程，别只在群组里抱怨，直接收集联署，或者跟负责单位要一份书面回复，附上期限。空口反映10次，抵不过一张有截止日的正式文件。如果你正在找工作或考虑换工作，你提出加薪或转正的谈话，如果主管总说这个之后再谈，把每一次被延后的日期记下来，主动定出下一次谈的具体时间，别让它变成一个永远的之后，也别把沉默当成默许。会议要有人筛一次议程，这件事本身是必要的技术。如果每个提案都得排进去表决，一场社区大会可能开到半夜都开不完。适度筛选是维持效率的工具。问题出在这把筛选的权利，一旦被拿来当成永远挡住某个议题的手段，效率工具就变成了拒绝负责的挡箭牌。谁在筛？筛掉了什么？挡了多久？才是真正该问的问题。这周开下一次会前，把最近几次的会议记录摊开来，找出那个一直没被排进去的项目，写一封书面要求，附上具体期限，交给负责排程的人。非决策权力厉害的地方在于，只要没有人去戳破联署门槛或临时会这种机制，这把锁就可以一直锁着，锁到没有人记得当初提过这件事。可是，如果有一天一场没人预料到的意外把这件事硬生生逼上台面，那个原本锁住的决定会不会反而卡在另一个更小的地方？关键节点，这就是非决策权力。
下次你发现某件事开了好几次会都没被排进议程，想起今天这集就好。我是山姆，拆给你听，多懂一个概念，就多一双看世界的眼睛。